荤子啊，荤薯啊，荤薯啊，面粉的粉啊，甘薯的薯啊，换哈、啊、叫荤薯，荤子啊，荤薯，块茎是白色的了。那如果姜黄的话，姜黄的话叶子比较大，比较大片。姜黄的话，块茎是黄色的了，是改善肝功能的那种植物，要用植物。这大水淹过还没有死，番薯叶也受不了被淹死。哎，没有全部死，还有一点点在这里。